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邓丽君的作品小邓演唱的《原乡人》这首歌呢经典好听乃作词是庄奴，作曲是汤尼这是一首D大调4拍子的歌曲你看1、2、3、4一个小节有4拍，速度呢是1分钟有69拍我们来听听看69拍节奏器给它打开，4、1、2，慢慢对不对所以呢我们每一个字呢请都要尽力的把它字头字腹字尾都要开，尾音要收，绑背驮着一个希望，这请要收尾音每个字尽量都要收尾音要咬字清楚了来我们来唱来这个第一个音呢是咪D大调的哆在哪里？哆瑞咪咪，我给它降一个 key 的咪嗦嗦2、3，拉西嗦，咪嗦嗦2，嗦啦嗦咪哆啦瑞2、3、4，咪嗦嗦2、3，拉西嗦2、3，咪嗦嗦2，嗦啦嗦咪哆啦瑞2、3、4。来，大家有看到这个翅膀的翅跟这个一个希望这个下面有2条线，上面有3个音，表示这是一个半拍然后的3连音，上面还写了个3，提醒我们有没有？还是个3连音，就是嗦这样这个地方嗦半拍了然后呢后面嗦啦嗦只有半拍的，半拍可是要唱3个音这个翅膀的地方也是一样。拉西嗦，拉西啦，我们打拍子的时候，拉西啦，打到手上的时候手拿高高的，一打下去打到手上，拉西嗦，我打下去的时候3个音就唱完了，这样才有半拍，对不对？拉西嗦，拉西嗦，就这样子我们来练习来，我们从头来，咪嗦嗦2、3。拉西嗦3，咪嗦嗦2，嗦啦嗦咪哆啦瑞2、3、4。我们唱歌词来，我张开，后面有一要收尾音，开一双翅膀，背驮着一个希望，请要记得收尾音了。来，我们继续。瑞咪嗦嗦啦嗦咪瑞咪哆啦嗦啦哆2、3，瑞咪嗦嗦啦嗦咪瑞咪哆啦嗦啦哆2、3，飞过了陌生的城池，去到我向往的地方。来。还有一点要给大家说明的就是这2个小节，第6和第7小节，它们只有1、2、3，这2个小节呢改变了节拍，有没有写在这边有没有？改成3拍子，所以他们只有金能沙，这2个小节都只有3拍子不是像后面这1这2个2这个一半1.5这个一半这个半拍这个1拍2拍这个再加上这个这个1拍半就3拍半，然后再加上那个半拍是4拍，不像这个小节有4拍，所以这2个小节呢比较特别，他们只有3拍。来，我们从这里唱，飞过了陌生的城池，去到我向往的地方2、3，接下去就是副歌了来，我们把主歌我张开连起来了，我张开一双翅膀，背驮着一个希望，
飞过了陌生的城池，去到我向往的地方，在旷野中。这个地方呢，2条线是告诉我们主歌唱完了，那副歌呢，我们第一次呢唱我们这里有一个反复记号，我们唱第1遍的时候只唱第1行，接下去就唱副歌啊，那后面等一下才会再反复的再给大家说明，继续往后唱就对了哈。来，1、2、3，为什么我数3？因为这里只有3拍了哈。1、2、3。咪嗦啦嗦啦哆哆哆咪嗦咪，咪嗦啦嗦啦啦啦啦瑞咪瑞。这2句呢，我在旷野中我嗅到芬芳，从泥土里我摄取营养啊。前面这一句呢都一样啊的咪嗦啦嗦啦啊，这个后面呢它是哆哆哆咪嗦咪啊，这是啦啦啦啦瑞咪瑞啊。咪嗦啦嗦啦哆哆哆咪嗦咪，咪嗦啦嗦啦啦啦啦瑞咪瑞。再一次来，咪嗦啦嗦啦哆哆哆咪嗦咪，咪嗦啦嗦啦啦啦啦瑞咪瑞。我们唱歌词，在旷野中我嗅到芬芳，从泥土里我摄取营养。再一次来，在旷野中，1、2、3。在旷野中我嗅到芬芳，从泥土里我摄取营养。瑞咪啦哆瑞，瑞咪嗦嗦咪瑞，2、3、4，嗦啦嗦嗦咪瑞，瑞咪瑞哆啦哆，2、3。瑞咪啦哆瑞，瑞咪嗦嗦咪瑞，2、3、4，嗦啦嗦嗦咪瑞，瑞咪瑞哆啦哆，2、3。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2、3、4。为了播种花儿要开放，我走。这里要接下去唱的话，要唱我走，然后有反复记号，从头上来。我们等一下，先把这2行再唱一遍啊，好吗？来，为了吐丝来，1、2、3、4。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3、4。为了播种花儿要开放。好，来到这里呢，这个主歌跟副歌都唱过了，再来就要反复。好，我们把副歌连起来唱一遍。来，在旷野中来，1、2、3。在旷野中我嗅到芬芳，从泥土里我摄取营养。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3、4。为了播种花儿要开放。好，再来我们就要反复了，反复要唱什么？我走第2行，我走过来哈，来，我走来，我把它缩小一点就看得到了哈，来。我走过丛林山岗，也走过白雪茫茫，3、4。看到了翻山川的风貌，也听到大地在成长。好，这里1、2、3，然后我们就休息从下间奏，间奏完了之后呢，又从哪里唱？又从旷野中开始唱。来，岳云老师来带大家，我们从旷野中继续唱，再唱到这里啊，也是一样，我走，再接过，然后又唱到也听到大地的成长啊，这首歌就唱完了哈。来，我们假设间奏过了，然后再来呢，旷野中，对不对？
1、2、3。在旷野中，我修道芬芳，从泥土里我摄取营养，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2、3、4，为了播种花儿要开放。我走过丛林山岗，也走过白雪茫茫山，看到了山川的风貌，也听到大地在成长。也听到大地在成，第二次的时候呢，也听到大地在成。我们看到一个突扩大，就是要到乌龟，然后乌龟哪里？往后面找乌龟也听到大地在成长，2、3、4，1、2、3、4就结束了这样这首歌就结束了好，来。我们从头再来一遍好吗？我们连起来唱2遍了唱到这里呢我们就暂停一下下唱到第2就反复唱到这里的时候就停一下下，再等间奏，然后就在旷野中好，来，我们从头来。我张开一双翅膀，背驮着一个希望，3、4。飞过了陌生的城池，去到我向往的地方，2、3，在旷野中我修道芬芳，从泥土里我摄取营养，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2、3、4，为了播种花儿要开放，要反复我走过丛林山岗，也走过白雪茫茫，3、4，看到了山川的风貌，也听到大地在成长，2、3，唱到这里就间奏了，对不对？间奏完了之后呢，我们又从旷野中来，我们来1、2、3。在旷野中我修道芬芳，从泥土里我摄取营养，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2、3、4，为了播种花儿要开放，2、3，我走过丛林山岗，也走过白雪茫茫，看到了山川的风貌，也听到大地在成长，1、2、3、4。好，这首歌就给大家唱完了给大家介绍完毕。这首歌呢有一个地方要特别的注意，就是这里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这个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只有这个吃这个字需要翘舌，其他的呢这些桑丝蚕都不用翘舌。为了对不起，打了一个嗝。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2、3，再一次来。为了吐丝蚕儿要吃桑叶，2、3、4，为了播种花儿要开放。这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一句请大家要注意邓丽君唱的歌超级好听欢迎大家到那个下方的资讯栏呢去连结小邓的 MV欣赏一下，真的很好听。好，今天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我们拜拜。